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哥。今天是2020的第一场雨雪，今年在我们年前这里都没有下雪啊。今天是个特别日子，因为今天下雪了，现在还在下啊。那会儿相对于之前小一点点了，现在那会儿很大很大的。小家伙正在玩雪，我们去看一下。来，我帮你搞好不好？嗯。哒哒哒哒哒哒哒。哎，我也想去。你怎么搞？看看。现在地面上看不到什么雪，就是我车上面已经粘了好厚一坨了。啊，打雪仗了！每次下雪必干的一件事就是吃点雪，看来。哇！吐了，主要是我的牙齿不行，牙齿吃的太冷了的话，会很痛。我走到后面去追好不好？嗯。哦，包的手好冷。对。看我们家菜园，上面都是白白的雪花。看看对面的山上啊。哦，哎呦，什么情况？啥情况？这像个啥？这一点都不像个雪人。啊，好冷啊！这雪人做好了，快点，快点过来看。啊，在哪里？谢谢爸爸，谢谢爸爸呀！我自己都发现这是个好奇怪的雪人。来，找了一个棍子，找两个。世上最丑的雪人来了！我也想雪人。我做的丑雪人好不好？丑不丑？没丑。丑。哦，雪人掉了，你看一脚，来。快洗，脚脚冷的，把衣服放好。我要玩大的。来，放在地上好不好？来，嗯，开锁。来，多少钱？不打碎啊？是啊。嗯，好。来，把这上面这一条给它清理下去。不行啊。嗯。这不这个。来，把面搞大的，搞下来了，喝。把妹搞下来，爸爸。给我这个，给我这个。一样的呀，有啥区别呀？哦，来喽，好多雪哦。哇！哇啦啦呀！现在是一个大人一个小孩，一人拿那个棍子在那里玩雪啊，还是蛮过瘾的。以为今天不会下雪了，因为现在环境原因嘛，整体这个气温都升高了。以为冬月份会下雪的，结果冬月份没下，腊月份也没下，到正月份才下雪。啊！不知道你们那里下雪没啊？我们这里是湖南常德石门，下了一场大雪。今天据说明天的天气又出太阳了，所以这个天气真的是非常反常。好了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啊，喜欢我的视频记得关注，拜拜。